到猪的频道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谢秋。等一下，我要去我妈开的早餐店挑战一分钟吃吐司。我妈，你又要开一次？你以为知道拿那一只？拿那只吓死人！你怎么拍我？我都是肌肉，你为什么不拍我？俊男美女，你现在在拍什么啦？我要来吃早餐啊！你不要拍我，你现在正在拍我，知道？你也没有很丑，我也没有很丑。你应该说，妈妈很漂亮，但是你没有很丑。你现在有在录吗？没有了，没有。你刚刚有一个粉丝，对啊，来找我。30几岁的妈妈带着她女儿，她从那个菜市场开始看，她看到我说，哎，她那不是早餐店老板娘？菜市场哦，妈妈生日那一次的。就是一片法式，然后一个炼烤的，因为我要挑战那个一分钟吃吐司。烤的怎么样？什么？就烤的就好。不是，只有你有粉丝，我有粉丝啊，那把我弄成丑丑的。不会，不要丑丑，没有粉丝啊，很好看啊，没有丑丑。好了，各位，我大概准备了四款吐司来试吃一下吧。这一个就是单纯的白吐司，但是它有去边的。这个也是白吐司，但是它是有边的。这一个是烤过的吐司，这一个是煎过的吐司。一分钟，很多人都说一分钟吃不了一片吐司，所以我今天挑了四款来吃吃看。在吃之前呢，跟大家讲一个小故事。曾经我还在五十岚工作的时候呢，有一个同事就突然跟我们大家说：“你们一分钟之内吃得了一片吐司吗？”那个时候我整个怎么可能吃不了？我就说怎么可能吃不了？于是呢，他那个时候就说，不管有边没边，你只要一分钟之内吃完吐司，他就请我们喝饮料。结论只有一个人成功，全部人都阵亡。如今事隔那么多个月，我又要来挑战一下一分钟吃吐司。我之前挑战是没有成功啦，但是我这次挑了几款就是有料理过的，希望这次可以成功。还是我们家奶茶最好喝。我们现在从有边的开始吃，计时开始。这20秒，傻眼，我还有半片。我刚刚嘴巴还有一小口，还有这一点点，我觉得我好像可以挑战成功哎，我们再试试别款吧。妈，你看，我吃到是这样哎，一分钟哎，我要现在挑战这个没边的，来试试看，看会不会挑战成功。那你有边，你成功，这个没边已经成功了。有边比较难做，没有，我没有成功啊。对啊，有边差这么一点点。对啊，那我会成功。可以。好，我现在在挑战这个棉边的，我们折起来吃哦。一二三。OK， 结束了，结束了。我们剩下19秒哎，哇塞！杰伦，如果你去早餐店买一片吐司去边的话，你一分钟之内可以把它嗑光。我挑战成功嘞，好不可思议哦！我一直以为我会都失败。刚刚还剩19秒，那我们来挑战这个烤过的如何？来喽，计时1分钟，1、2、3。
刚好吃完一分钟压蟹。我原本以为烤过的会比较好吃，大概30秒就吃完，结论那个更难下咽，因为我那个是烤过，然后已经放了一阵子，所以变得非常的干，然后非常的硬。但我想它如果酥酥的话，应该30秒 OK 吧。最后一道啦，这个湿湿润润的应该很好吞吧，我应该会成功，希望可以突破我的19秒记录。1、2、3。17秒，差一点点。所以说，去边的白吐司跟那个湿润的法式吐司的成绩差不多。唯一没有成功的就是这个油边，真的很难下咽。为什么加个油边就差那么多？这个完全差一大口又一小片。所以如果你们想要挑战一分钟吃吐司，然后激励女朋友的话，你可以挑战那个去边的白吐司，吓死他们。那我今天的影片就先到这边啦。喜欢影片还喜欢，不喜欢还不喜欢，再去帮我订阅我。我是谢曲，大家五。订阅，我需要你的订阅，订阅哦。